日常生活中，很少有人会把打呼噜当做一种疾病，因为它太常见了，以至于一种致命的打鼾混入其中，我们却浑然不觉。2025年4月，司机夏某在开车时直接睡着，以近每小时100公里的速度追尾了一辆半挂卡车，酿成了7死1伤的重大惨剧。经调查发现，该事故的主要原因是因为司机夏某患有重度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也就是我们通常说的重度鼾症。此类患者轻则头痛、阳痿、白天嗜睡、注意力不集中，影响与睡友的关系；重则增加高血压、糖尿病、冠心病、心力衰竭、认知功能障碍等疾病的发病风险。未经治疗的重度 OSAS 患者病死率比普通人群高3.8倍，堪称是致命打鼾。柳叶刀呼吸医学2019年发布的报告显示，我国30至69岁人群中，约有 1.76亿人存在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而早发现、早诊断、早治疗，对于改善睡眠呼吸暂停、减少其他相关疾病的风险至关重要。所以本期内容，我们将带你了解它的症状危害、鉴别方法与治疗手段，一起揭开这名睡眠杀手的真面目。我们大学宿舍一共有4口人，3个都打呼噜。更离谱的是，一旦其中一位受制巨人发出吼叫，另外2位立马变身跟随。整个宿舍瞬间就会进入一种如听仙乐而暂平的悠远时光。那段时间神经衰弱的我就非常想搞清楚，人究竟为什么会打呼噜呢？在进入睡眠后，我们上呼吸道的软组织会逐渐放松下来，从而占据部分气道的空间。如果此时再叠加某个或者多个因素使得气道进一步变窄，那么气流通过时的阻力就会增大，这是通过震动周围软组织而产生声音，也就是我们说的打鼾。很多原因都会引起气道狭窄，比如过敏反应引起的鼻咽部组织肿胀，感染引起的扁桃体肿大，肥胖者颈部软组织过多压迫到气道，饮酒引起的咽喉肌肉松弛等等。气道越窄，气流就越强，声音就可能越震撼。那如果气道近乎或者完全堵住了呢？那就可能会这样。这个就是传说中的重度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这样的鼾声不仅响彻云霄，这种是响着响着就找不着了，要过10秒甚至1-2分钟才会猛地发出一声很大的呼噜。这是因为患者的呼吸因为气道阻塞出现了暂停，每小时可出现30次以上。那又如何呢？又能怎？首先是伤感情，你永远不知道那个因为你打呼噜而整宿睡不着觉的人，内心到底压抑着怎样的怒火和崩溃。其次，由于反复发作的夜间间歇性缺氧和睡眠结构的破坏，患者轻则头痛、嗜睡、注意力不集中、性功能障碍，重则高血压、冠心病、糖尿病、脑中风，极严重时甚至可能会出现夜间猝死，堪称是要命打鼾。这样的鼾声固然可怕，但有时没有鼾声也不一定安全。脑外伤、神经系统病变等原因引起的中枢性睡眠呼吸暂停，都表现为睡眠时口鼻气流与胸腹式呼吸运动的同时停止。说人话就是大脑间歇性的忘记了呼吸。还有部分患者阻塞性和中枢性睡眠呼吸暂停两者皆有。那么我们该如何判断自己是否存在此类问题呢？这里有张简单的量表，每符合1项得1分，大家可以就此估算一下自己的分数。如果在3分以上，则提示存在 OSAS 风险。此时就非常建议你去医院做下检测。临床上主要是通过多导睡眠监测来进行诊断。简单来说，就是需要你在医院的睡眠监测室睡上1晚，以便医生对你身体的各项生理参数进行检查，包括口鼻气流、胸腹运动、脑电、心电、血氧饱和度等等。其中呼吸暂停低通气指数是核心指标，即每小时呼吸暂停和低通气的次数。当 AHI 大于等于每小时5次，一般有下列任意临床症状，或是无上述症状 AHI 大于等于每小时15次，都可以诊断为成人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多导睡眠监测不仅能够进行诊断，还能对患者病情的严重程度，包括睡眠结构、低氧情况以及心电血氧的变化进行全面评估。缺点就是略贵，而且需要在医院住一整晚。如果觉得不方便，或者附近医院没有实施 PSG 监测的条件，医生可能会让你使用便携式诊断仪进行初筛，它能够同时记录分析多项生理数据，而且可以带回家。缺点就是没有 PSG 那么全面。如果实在没有时间就诊的话，至少也请用智能手环或者手表监测一下自己的血氧。一天正常的血氧值在 95%到 100%， 如果总是低于 90%， 请务必去一趟医院。那如果确诊为 OSAS， 我们能如何改善和治疗呢？
首先是控制危险因素。OSAS 的主要危险因素包括遗传、性别、年龄、肥胖、烟酒、上气道结构异常等等。其中遗传、性别、年龄这几个点原则上改变不了，那就控制一下能控制的。一、控制体重。肥胖与 OSAS 的发生密切相关，减轻体重以减少颈部的脂肪堆积，能够减轻上气道的塌陷，从而改善气道狭窄。二、改变体位。患者仰卧位睡眠时，因重力作用易舌根后坠、咽膜塌陷，抬高床头并侧位睡眠可以减轻上气道的堵塞问题。三、戒烟戒酒。酒精的成分会使气道咽喉部位的肌肉变得过于松弛，加剧气道塌陷。四、避因治疗，急纠正引起或者加重 OSAS 的基础疾病，如甲状腺功能减低等等。如果以上方法都没有明显效果，就需要考虑无创气道正压通气治疗，也是中重度 OSAS 病人的一线治疗方法。其原理是通过呼吸机提供稳定的加压气流，使得上呼吸道保持畅通，从而保证氧气的输送，改善患者的血氧状况与睡眠质量。使用前需要找医生确认没有气胸等禁忌症和进行压力滴定，设定个体在家中治疗时最适合的压力。那么我们该如何挑选一台呼吸机呢？首先是有效性。同一患者在睡眠中的不同阶段所需压力并不相同，睡眠过程中的异常大致可分为气流受限、打鼾、低通气、呼吸暂停等等。根据病因的不同，还可以分为阻塞性与中枢性。一台出色的呼吸机需要对以上呼吸异常问题进行准确识别，并且在此基础上具备合理的自动升降压的策略。就比如阻塞性异常需要及时升压打开气道，而中枢性异常因为气道正常打开就需要避免升压。而且气流的输出需要与患者的呼吸节奏保持一致，如果响应迟滞或者突然升压，又或者气流输出不稳定，都可能会影响治疗效果，甚至加重不适。一台好的家用呼吸机可以通过更智能的算法提高人机呼吸同步质量，减少前期佩戴使用的不适感。其次是舒适性。呼吸机虽好，但也可能会出现副作用，就比如送气过程中可能会增加水分的蒸发，引起呼吸道黏膜干燥，导致口干、鼻出血或者喉咙痛。所以很多呼吸机都对输出的气体进行加温加湿，从而提供更舒适的使用体验。但也要注意，如果控制不好温湿度，例如湿化过大，可能在管路里形成冷凝水，反而会影响用户体验。同时，呼吸机的面罩也会影响到使用感受，过紧会压迫面部，过松可能会导致漏气，所以最好选可调节的，可以根据自身需要挑选鼻面罩或者是能够包裹口鼻的全脸面罩。最后就是噪音，这里的噪音除了指设备运行时发出的声音，还有实际使用过程中气流随着呼吸波动而产生的动态噪音。如果呼吸机的噪音过大，哪怕有效，也只是从一个睡眠问题变成了另一个睡眠问题，不但会影响患者自己，还会影响睡友。只有妥善处理好上述问题，患者才能够坚持使用，长期受益。在这里也给大家推荐一下瑞麦特15系列的呼吸机。15所搭载的 3.5 版本智能呼吸算法，能够准确识别用户在睡眠中最易发生的各类呼吸事件，并自动调节压力，针对性的输出当下情况更适合的气体量。特别是对于较为特殊的中枢性睡眠呼吸暂停，有很高的识别准确率。如果频繁出现中枢性异常或者其他呼吸异常，15呼吸机会把这些问题同步到第二天的报告，方便你了解查看。同时，它还会将这些数据上传云端，在保证用户数据安全的前提下，由专业人士进行远程评估，看看需不需要调整参数设置或者是及时介入。而在舒适性方面，15采用3重传感器，精准感知呼吸机内气体与睡眠环境的温湿度变化，通过自适应算法实时调整温度、湿度，让用户无论南北夏冬都能够呼吸到更温润舒适的气体。气体的输出不但能够保持很高的稳定性，还能及时响应用户呼气、吸气的动作。用户还能按照自身需求选用不同档位的调压模式，平缓升压还是快速升压，一键即得。在噪音控制方面，15运行时发出的声音仅仅27分贝，仅相当于空调声或者翻动书页时的轻微响动。而且它操作简易，携带方便，对中老年人十分友好。不但子女可以远程关注父母的治疗情况，专业医护人员还能远程指导用户调节参数，助力新手度过适应期。除了无创气道正压通气治疗外，还可以通过口腔矫治器和手术等方式进行治疗。口腔矫治器的原理是通过前移下颌位置，使舌根部及舌骨前移，为气道腾出空间。对于不能耐受无创正压通气、不能手术或者手术效果不佳者可适用。而手术可以纠正患者鼻部和咽部的狭窄，只可惜覆盖面较小，仅适用于水溶垂肥大、扁桃体肥大等上气道解剖结构异常的患者。而且毕竟是有创治疗，存在一定的手术风险，以上治疗方式都需要与医生进行充分沟通，医生会根据患者的具体情况和禁忌症权衡利弊，挑选最合适的应对方法。这里也祝每位打鼾人及其睡友都能摆脱 OSAS 的困扰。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了。如果你还有什么想要了解的疾病，可以在弹幕或者评论区留言，我们会从中挑选大家感兴趣的内容。我们下期再见。